在波金堂有遇过让你印象深刻的客人吗？如果说印象最深刻的话，可能是像有一个客人他是工程师，对，然后他手麻的状况其实很严重，从肩膀一直到手，其实处理他的时间也很长，可能已经接近1年了。其实到现在状况是非常好的。其实每个客人变好的回馈，就是让我非常印象深刻的事情。欢迎加入波金堂。